现在这个方向上面，大家还能看到我吧？看得见吗？换个方向，大家就会看不见我了。给大家展示了下半身的消失术。未来随着隐身技术和超材料的逐渐成熟，哈利波特的隐形斗篷成为衣柜里日常的用品，相信还会有更多的隐身装备改变我们的生活。近日，在一场科学活动上，中国科学院院士楚军浩现场展示了利用特殊材料实现的隐身术。实现隐身的原理是什么？隐身技术走入日常生活还要多久？中新社记者就此采访了楚军浩院士。这样被看得见的对吧？那我放到这样呢？主要是这个材料吧，这个材料它里面是有铸镜光栅。铸镜光栅就是它有一个一个铸镜，但是很细很细。比如说有一个大的铸镜在你面前一放，那么你看我，你就把我的人就会变成一条线了。楚军浩介绍，实现隐身的原理就是这种特殊的材料铸镜光栅，由一排排微小圆柱状凸透镜排列组成铸镜光栅。透镜数量足够多时，就会把物体分解成无数个相同的细条，让人仿佛看不见了。铸镜啊，做得很细很细，很多很多，它就分布在这个上面，一层一层都分布在这个上面。所以这个你看看是张薄膜，其实它里面都是横的一个一个铸镜，跟这个铸镜平行的这个部分，它就会把这个我后面的物体呢变成一条线了，所以你就看不见了。那么当然这种也是不能够全部隐身嘛，你看你这样的话是起到隐身的效果，角度稍微偏一偏就看见了。未来会出现隐身衣吗？楚军浩表示，当前还没研究出柔性的隐身材料，相信未来有可能。像这样的材料呢，是它已经能够批量生产了嘛，你要真正做成的隐身材料，做成件衣服能够隐身，现在还没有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从这样的现象里面呢，可以说呢，包含了过多种的那种隐身的可能性。因为现在还没有这么大的需求啊。现在我们有的社会需求就是红外隐身、雷达波隐身，军事上有这个需求。将来超材料研究的更透了，是不是会做出柔性的这样的一个材料？来达到它的日常应用的方面呢，那有可能。楚军浩表示，科学技术的发展跟应用是交叉推动、互相影响的。隐身技术在找到需要的应用场景后，会推动隐身技术的发展。有的是你要考虑在什么场景下面一定要用它，啊，如果找到某一种场景必须要用它了，那么大家就会在这个技术上面来攻克这些技术。刚才说的眼镜。那眼镜框有的时候人家还感到蛮好看的，也不要把它隐身。当然这个戴个耳助听器啊什么耳麦什么时候最好是隐身，蛮好的，对吧？所以要找到应用的场景，科学技术跟应用交叉推动，互相影响，就是科学发展的规律，它有自身发展的规律，到一定的程度它就会出来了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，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
不少研究都指出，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C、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